我是蘇家嫡女蘇清淵，前世本是陛下欽點的太子妃，風光無比。可這一世剛過及笄，一道賜婚聖旨卻將我所有的期盼狠狠碾碎。我被指揮遠嫁邊關鎮國將軍府的三公子蕭京寒，而我那位一向溫順柔弱的庶妹蘇蓮，反倒一躍成了太子麗淵的準太子妃。消息傳來，蘇府上下一片譁然。父親捏着明皇聖旨，指節泛白，臉色沉得能滴出水來。母親坐在一旁，垂着眼簾默默垂淚，一遍遍攥着我的手，只嘆我命苦。滿府的人都在為我惋惜，唯有蘇蓮站在人群之後，眼底藏着壓不住的得意與竊喜，卻還要故作擔憂地走上前來。姐姐，你別難過，邊關雖苦，可將軍府到底也是名門望族，不會委屈了你。日後我入了東宮，必定會在太子殿下面前多多替你美言，護着姐姐，護着蘇家。她聲音柔婉，一副姐妹情深的模樣，落在我耳中，只覺得無比刺耳。我垂在袖中的手緩緩收緊，心底一片冰涼。別人不知，我卻一清二楚。3日前，國師突然入宮，對着陛下言之凿鑿，說我蘇家西南角院落暗藏紫氣，主未來國母之兆。而那處院落住的正是蘇蓮。前世何曾有過什麼紫氣東來，天命所歸？不過是這一世太子麗淵與蘇蓮暗中勾結，重金買通國師，編造出這一場荒唐天命，硬生生換了我與他的婚約。前世我以嫡女之尊，順理成章嫁入東宮，傾盡蘇家之力，助麗淵一步步坐穩儲君之位，最終登臨95。蘇蓮被指婚嫁給蕭京寒，可不料蕭京寒中了匈奴人的毒箭，最終不得善療。我以為和麗淵是舉案齊眉，一生相守，卻不想換來的是他登基之後，忌憚蘇家權勢過大，羅織謀逆罪名，將我蘇家滿門抄斬。而我那位好妹妹蘇蓮，早已在暗中與他暗通款曲，步步為營。最後他踩着我蘇家上下100餘口人的屍骨，戴上鳳冠，入主中宮，成了天底下最尊貴的女人。我到死都記得，刑場之上，他一身華服，居高臨下地看着我，眼神裡全是勝利者的輕蔑與殘忍。你娘是主母又如何？你是嫡女又如何？最終還不是都落到了我手裡。烈火焚身，恨意蝕骨。再睜眼，我竟重回賜婚前幾日，看着眼前這對狗男女企圖將我推入遠嫁邊關、孤立無援的絕境，以為我這一去便再無翻身之日，只能在苦寒之地默默無聞，任人搓磨。他們做夢也想不到，我是帶着前世血海深仇重生歸來的。這一世我不會再重蹈覆轍，更不會任由他們踩着我往上爬。蘇家的榮耀，我的人生，絕不能由他們肆意踐踏。麗淵、蘇蓮，你們欠我的，欠蘇家的，我會一點一點連本帶利地討回來。聖旨記下，再無轉圜餘地。父親縱然在朝中頗有聲望，可事關國母，也只能重重一嘆，將所有不甘壓在心底。母親整日以淚洗面，拉着我的手反覆叮囑，我這一去邊關，便是此生再難相見。府中下人議論紛紛，看向我的目光裡有同情，有惋惜，更有幾分幸災樂禍。昔日人人追捧的蘇家嫡女，轉眼變成了被棄之人，從雲端跌入泥塵。可我自始至終都很平靜，我不哭不鬧，不怨不恨，安安靜靜地待在自己的院子裡，看着下人有條不紊地為我準備嫁妝，自顧自繡喜服。旁人只當我是心灰意冷，徹底認命，卻無人知曉，我平靜的外表之下，藏着怎樣翻湧的恨意與籌謀。蘇蓮來得越發頻繁，她每日都穿着最時新的衣裙，頭戴精緻珠釵，一副即將飛上枝頭變鳳凰的金貴模樣。一進我院中，便故作親昵地挽住我的手臂，柔聲細語，句句都像是在關心我，實則字字句句都在炫耀。姐姐，你也別太傷心了，左右都是聖旨安排，誰也違抗不了。只是邊關那樣的地方，風沙大，條件苦。聽說蕭三公子身子弱，姐姐過去可要好好照顧自己。他輕輕嘆了口氣，眼底卻閃爍着得意的光芒。不像我，日後便要入東宮了。你放心，等我在太子殿下面前站穩了腳跟，一定會多多為你美言，絕不會讓人欺負你，也一定會照顧好蘇家的。他說的情真意切，仿佛真的是那個一心為姐姐着想的好妹妹。可我看着他這副虛偽的面孔，只覺得一陣陣惡心。前世我便是被他這副柔弱溫順的模樣騙了整整10幾年，對他掏心掏肺，信任至極，到最後卻被他反手推入深淵，看着我蘇家滿門慘死，踩着累累白骨登上後位。我緩緩抬眸，目光清冷地落在他臉上，聲音平靜無波。妹妹既然有國師口中的紫氣加身，乃是天定的國母，那便好好珍惜這份來之不易的福氣。只是有些東西強求不來，算計得來，也未必守得住。蘇蓮臉上的笑容瞬間一僵，臉色微微發白。姐姐，你這話是什麼意思？國師所言乃是天命，豈能有假？天命？我輕笑一聲，語氣帶着幾分不易察覺的嘲諷。究竟是人為還是天命？我想妹妹比我更清楚。她被我一句話堵得啞口無言，眼神慌亂了一瞬，
又很快強裝鎮定，又假惺惺地安慰了我幾句，便匆匆轉身離去，背影竟有幾分落荒而逃的意味。看着他離去的方向，我袖中的雙手緩緩收緊。麗淵，你以為將我指婚給蕭京寒，便是斷了我的後路嗎？你以為蕭京寒會和前世一般，中了匈奴毒箭，不得善終嗎？我重生歸來，豈會再讓悲劇重演？前世蘇聯遠嫁邊關，不過數月便心寡。當時我已是中宮皇後，即便不喜這個庶妹，可一脈相承，我還是暗地裡查訪了原因。蕭京寒所中的並非無解之毒，前世他之所以不治身亡，不過是無人對症下藥，被有心人刻意隱瞞了救治之法。所以這一世，蕭京寒不會死，他不僅要活，還要好好的活下來，成為我重返京城復仇雪恨最堅實的依仗。母親心疼我遠嫁邊關，日夜不休地為我備嫁妝，整整120台，鑲攏結實上好木料，裡面裝着绫羅綢緞、珍珠首飾、常用藥材，還有我自幼慣用的書籍器物，都是母親一點一滴親手打點的。她紅着眼說：“我的淵兒遠走他鄉，娘不能陪在身邊，只能多給你備些東西，到了那邊也能少受一點委屈。”可這份心意還沒等送出蘇府，就被人攔腰截斷。宮裡派來教導禮儀的嬷嬷，本是去教蘇聯規矩的，不知得了誰的授意，竟直接闖到我院中，對着那120台嫁妝指手畫腳，語氣刻薄又傲慢。放肆！不過是遠嫁邊關的兒媳，嫁妝怎能這般豐厚？再過幾日便是太子妃娘娘出嫁，那才是國之盛事。你這排場若是壓過了太子妃，擔待得起嗎？不等我反駁，他便一聲令下，讓人直接將我那120台嫁妝盡數抬走，轉而換來了30台破舊簡陋的香籠，裡面的東西粗糙廉價，一看便知是蘇聯那個姨娘隨手湊出來的，寒酸的刺眼。我看着眼前一幕，心下冷笑，當了太子妃又如何？眼界如此之低，連這點小事都要踩我一腳，生怕我在邊關還有半分體面。父親雖寵我，但礙於太子顏面，終究只能重重一嘆，看向我的眼神裡滿是愧疚與無力。我上前安慰他：“爹爹放心，女兒不怪您，嫁妝再多也不如自身安穩重要。”入夜，母親悄悄來到我院中，緊緊攥着我的手，淚水止不住地落。淵兒，是母親沒用，護不住你，你別擔心家裡，我有你外祖父家在，他們不敢把我如何，你只管照顧好自己。我伸手擦去他眼角的淚，輕聲卻堅定：“母親，您信我，這樣的日子不會長久，您且忍耐，等着女兒回來。”母親哽咽着點頭，從袖中取出一疊沉甸甸的銀票，悄悄塞到我手裡。這是幾千兩銀子，你貼身收好，到了鎮國將軍府，少不了要打點下人。那府上滿門忠烈，都是頂天立地的好人，定然不會故意為難你。只是三公子蕭京寒身子孱弱，常年臥病，若是他情況不好，我兒你可該怎麼辦啊？一句話說得他泣不成聲。我強壓下心頭酸澀，將銀票收好，只道：“母親放心，女兒懂得。”出嫁那日，天剛蒙蒙亮，蘇聯那邊早已鑼鼓喧天，紅綢漫天，10里長街掛滿紅燈籠，送嫁隊伍浩浩蕩蕩，一眼望不到頭，人人都道是天定的太子妃，風光無限。而我這邊只有寥寥幾隻冷清的吹打，燈籠歪歪扭扭，連紅綢都薄得可憐。30台寒酸嫁妝排在角落，與對面的盛況形成刺目的對比。路過的百姓指指點點，議論聲落在耳中，全是同情與惋惜。我一身嫁衣，坐在冷清的馬車裡，沒有回頭。一路顛簸，風沙漸大，行了整整10幾日，才終於抵達邊關重鎮寧遠城。這裡是抵禦外敵的咽喉之地，城牆上旌旗獵獵，隨處可見身披鎧甲的士兵，空氣中都帶着幾分肅殺。鎮國將軍府坐落在城中位置，朱紅大門緊閉，兩側雖也掛着紅燈籠，卻沒有半分喜慶，反倒透着一股肅穆沉鬱。馬車剛停，一位身披鎧甲、鬚髮半白的老將軍便迎了出來，正是鎮國將軍蕭振倉。他神色凝重，對着我微微頷首，語氣客氣卻疏離：“蘇姑娘一路辛苦，老夫在此迎你。”我依禮要屈膝行禮，卻被他伸手攔住：“不必多禮。”老將軍長嘆一聲，目光坦誠：“我兒蕭京寒如今的情況，想必京中也早有傳言。他纏綿病榻，時日無多，老夫不願耽誤你，更不願為難你。你既已到府，不必拘束，往後之事，老夫自會為你做主。”他話裡的意思再明白不過，這樁婚事他可以不作數。我垂眸掩去眼底情緒，輕聲應下，沒有立刻提及解毒之事。一踏入鎮國將軍府，整座府邸的氣氛便壓得人喘不過氣。下人行走皆是低頭屏息，連說話都壓着嗓音，空氣中彌漫着一股揮之不去的藥味，混着淡淡的檀香，沉悶得讓人心頭發緊。蕭老將軍並未將我安排去與蕭京寒圓房的院落，而是直接引着我去了一間寬敞清靜的偏院，語氣坦誠：“蘇姑娘，老夫知道你這一嫁滿心委屈，
我兒如今臥病在床，氣若游絲，連起身都難，更別提委屈你伺候左右。你且安心在此住下，就當是借居在此。日後若有機會，老夫必定上奏朝廷，還你自由之身，絕不拖累你半分。他頓了頓，又沉聲道：府中之人，老夫已吩咐過，無人敢欺你。你若缺什麼，儘管開口。將軍府雖在邊關，卻也不會讓你受了苛待。我垂眸屈膝，輕輕一禮，心中一片清明。果然如母親所言，鎮國將軍府滿門忠烈，行事坦蕩，從不會仗着權勢欺壓弱女。只可惜這樣一門忠良，前世卻同樣被太子酈淵視為眼中釘，最後落得個功高震主，不得善終的下場。老將軍言重了。我抬眼，語氣平靜，既來之，則安之。蘇清淵知曉分寸，斷不會給將軍府添麻煩。蕭老將軍見我這般懂事，眼中多了幾分讚許，卻也越發心疼我年紀輕輕，便要被困在這座死氣沉沉的府邸裡。安頓下來之後，我並未立刻提出要去探望蕭京寒，而是安安靜靜待在院中，熟悉府中環境，暗中觀察府中動靜。母親給我的那幾千兩銀子，我分了一部分，悄悄賞了身邊伺候的丫鬟與管事，不多時便將將軍府上下的情況摸清了。蕭京寒自半年前與匈奴大戰中了毒箭後，便一病不起，請來的名醫無數，卻個個束手無策，只說是積勞成疾，舊傷復發，只能用藥吊着一口氣。人人都以為這位三公子撐不了多久了，可他們不知道，除了毒箭，還有另一種毒。前世一番徹查，我才知道蕭京寒支持的另有其人。身為太子的酈淵拉攏不成，便想毀掉他，下手極為隱蔽，那是一種極難察覺的慢性毒藥，無色無味，融入日常湯藥之中，一點點蠶食五臟六腑，看上去與病重身亡毫無二致。前世便是如此，直到蕭京寒離世，都無人知曉他的真正死因。我壓下心中的寒意，依舊不動聲色。現在還不是時候，我剛入府，立足未穩，若是貿然開口說能救人，只會被人當成痴人說夢，甚至引來不必要的猜忌。我要等一個最合適的時機，再亮出我的底牌。這日午後，我正坐在院中翻看醫書，陪嫁侍女匆匆而來，神色焦急。姑娘，三公子他情況不太好。我心中一動，緩緩合上書卷。來了，我等的時機終於到了。我起身整理了一下衣擺，走向蕭京寒的院落，腳步沉穩，沒有半分慌亂。屋內藥味濃重的嗆人，燭火搖曳，映着榻上那人蒼白無血絲的臉。蕭京寒雙目緊閉，唇色烏青，胸口微弱起伏。床邊的軍醫滿頭大汗，一遍遍探脈，終是頹然收手，對着立在一旁的蕭振倉躬身道：老將軍，三公子這脈象怕是撐不過今夜了。蕭振倉身形一晃，扶着桌沿才勉強站穩，鬢邊的白髮在燭火下更顯淒然。他紅着眼啞聲問：當真無半分法子了？軍醫垂首，滿是愧色，屬下無能，遍尋良方，皆無用處。屋中下人皆低眉臉目，連大氣都不敢喘，滿是的絕望壓得人喘不過氣。我站在門口靜立片刻，終是抬步走了進去。或許我有法子。所有人的目光瞬間聚在我身上，有驚訝，有疑惑，還有軍醫的不屑。姑娘說笑了。一眾名醫都束手無策，你一個深閨女子怎會懂醫術？蕭振倉也凝眉看我，眼中帶着遲疑，卻並未直接呵斥，只沉聲道：蘇姑娘，此事非同小可，萬萬不可兒戲。我走到榻邊，伸手搭上蕭京寒的腕脈，指尖觸到的皮膚冰涼，脈象細弱如絲，且帶着一股隱晦的毒意，與我前世查到的症狀分毫不差。正是酈淵暗中讓人下的慢性寒毒，與箭傷相符，才讓他日漸油盡燈枯。為何會醫術？大約是前世進宮後太過估計聊勝於無的打法罷了。他並非箭傷難治，而是中了寒毒，日日與湯藥同服，才會藥石罔效。我收回手，抬眸看向眾人，語氣篤定：這毒名為千機寒，無色無味，溶於溫水湯藥便會起效。初時只覺體寒乏力，日久便會蝕骨沁心，看似病重，實則是毒入肌裡。軍醫面露驚愕，湊上前來又探了一次脈，反覆核對後，臉色驟變，驚道：竟是如此，姑娘怎會知曉此毒？我淡淡道：家中曾有醫書記載，偶有涉獵。蕭振倉眼中的遲疑盡數散去，取而代之的是急切。他上前一步，拱手道：蘇姑娘，若真能救犬子，蕭某願意半生平生所學相贈，護你一世安穩。老將軍不必如此。我抬手相拒：我既入蕭府，便是蕭家人，救他本是分內之事。說罷，我取過紙筆，提筆疾書，將解毒的藥方一一寫就，每一味藥材的用量、熬制的時辰都標注得清清楚楚。末了又添上幾味輔助調理箭傷的草藥，按此方抓藥，文火慢熬3個時辰，分3次喂下，今夜便能轉危為安。只是此毒纏體日久，後續還需30副調理的湯藥，方能徹底根除。管家不敢耽擱，接過藥方便疾步奔出府去抓藥。
軍醫仍在一旁反覆核對藥方，越看越是心驚，到最後只剩滿臉的欽佩。蕭振倉站在一旁，看着我從容的模樣，眼底的讚許更甚，先前的疏離與客氣，早已化作真切的感激。院中風沙依舊呼嘯，屋內卻多了幾分生的希望。我守在爐邊，親自盯着湯藥熬製，炭火明滅，映着我垂落的眼睫。湯藥熬成時，已是夜半。我親自端到榻邊，小心翼翼扶起蕭京寒，用小勺慢慢餵入他口中。藥汁入喉，不消片刻，他原本緊蹙的眉頭竟微微舒展，烏青的唇色也隱隱有了一絲淡粉。蕭振倉守在一旁，目光一瞬不瞬地落在兒子臉上，見此情景，緊繃的脊背中是鬆了幾分，眼中翻湧着難以言喻的激動。我放下藥碗，輕聲道：“毒已開始解了，明日一早他便能醒過來。”話音剛落，窗外忽然傳來一聲輕響，一道黑影一閃而過，帶着淡淡的殺氣。蕭振倉眸光一厲，厲聲喝道：“何人？”府中侍衛立刻圍了上來，卻只看到院牆上一道遠去的身影。我眼底冷光一閃，不用想也知道，定是麗淵安插在寧遠城的人，見蕭京寒有救，便想下手滅口。只是他們沒想到，我不僅會解千機寒，更早已料到麗淵的後手。蕭振倉怒不可遏，正欲下令徹查，我抬手按住他，輕聲道：“老將軍不必追。”為何？放他回去，才能讓背後的人知道蕭京寒活下來了。我抬眸，淡淡笑道：“老将軍難道不想知道是誰置郑国將軍於死地呢？”蕭振倉聞言一怔，眼底的怒意收斂，凝眉看向我，似是品出了話中深意。他征戰半生，心思本就縝密，稍一思忖便豁然開朗，沉聲道：“姑娘是想放這暗探回去報信，引幕後之人再出手？”正是。我頷首，指尖輕拂過案上微涼的藥碗，賊人既敢派人在將軍府動手，便是料定蕭三公子活不成。如今見他解毒，必會心有不甘，後續定然還有動作。不如順其心意，讓他以為一切盡在掌控，我們也好引蛇出洞，揪出他安插在寧遠城的所有眼線。蕭振倉沉吟片刻，一掌拍在桌案上，沉聲道：“好，就按蘇姑娘說的辦。”他當即吩咐侍衛，只做四下搜尋無果的模樣，暗中卻布下天羅地網，緊盯城中各處可疑之地，又特意安排心腹守在蕭京寒院落外，看似鬆懈，實則層層戒備。安排妥當後，屋中眾人陸續退下，只留我與2名貼身丫鬟守在榻邊。夜色漸深，風沙聲漸歇，屋內只剩燭火噼啪的輕響。蕭京寒的呼吸已平穩了許多，胸口起伏均勻，唇上的青黑又淡了幾分，想來藥效正慢慢化開。前世我直到蘇家滿門被斬，才知曉蕭京寒的真正死因，知曉他本是麗淵登基路上的一枚冤死棋子，如今能救下他，也算彌補了前世的一絲遺憾。天微亮時，榻上的人終於有了動靜。蕭京寒睫毛輕顫，緩緩掀開了眼眸，那雙眸子本是極深邃的墨色，此刻雖帶着剛醒的迷茫與虛弱，卻透着一股掩不住的銳利，只是對上我的目光時，竟閃過一絲詫異。你是？他聲音沙啞，喉嚨似是乾澀的厲害，剛一開口便輕咳了幾聲。我忙端過一旁溫着的蜜水，遞到他唇邊，輕聲道：“我是蘇清淵，奉旨嫁入將軍府。”蕭京寒喝了2口蜜水，喉嚨稍緩，眸中的迷茫漸漸散去，似是想起了什麼。是陛下賜婚，嫁與我的那位蘇姑娘。見我頷首，他眼中閃過一絲複雜，有愧疚，有感激。多謝姑娘救命之恩，蕭某失禮了。他本想撐着身子起身道謝，卻剛一動，渾身無力，悶哼一聲，又躺回了榻上。三公子不必多禮，安心養傷便是。我按住他的手臂，又道：“你身中寒毒與箭傷，後續還需湯藥調理，切不可急躁。”蕭京寒眸光微沉，似是想到了什麼，冷聲道：“寒毒？那日與匈奴交戰，我中箭後本已無大礙，可休養後身子卻一日比一日弱。他雖臥病半年，卻並非不谙世事的懵懂子弟，相反，常年隨軍征戰，心思比常人更敏銳，稍加思索便猜到了關鍵。”我垂眸，聲音清淡，卻字字清晰：“三公子仔細想想，朝中誰最忌憚將軍府兵權？誰又能把手伸進你的湯藥裡，半年不被察覺？誰又能一句話就把我蘇家嫡女遠指邊關？”蕭京寒眸色一沉，指尖猛地攥緊。“你是說？”我抬眼望他，微微點頭。能同時動得了蕭家、蘇家，還能買通國師編造天命的人，這天下只有一位。藥香未散的屋內，燭火跳了調，將2人交疊的影子投在牆上。蕭京寒攥緊的全指節泛白，喉間滾出一聲低啞的怒哼，墨色眼眸裡翻湧着驚怒與後怕。我竟早該想到，他為了那儲位，連手足相殘、構陷忠良的事都做得這般毫無顧忌。他臥病半年，只當是箭傷難癒，從未想過竟是麗淵暗中下手。我順勢開口，聲音清淡，卻帶着試探：“恕清淵冒昧，將軍府從未有過依附東宮之意嗎？不知這滿朝皇子，
三公子心中更主意誰堪當大任。我重生歸來，只知麗淵的狠辣，卻不知前世蕭家滿門被斬的背後，是否還有其他皇子的牽扯，更需尋得真正的盟友，方能讓復仇之路走得更穩。蕭京寒抬眸看我的目光多了幾分認可，似是沒想到我一個深閨女子，竟能問出這般通透的話。他冷笑一聲，語氣裡滿是不屑：麗淵，他配嗎？話音落，他成了陳心緒，聲音陡然鄭重：你若在這寧遠城關的久了，便不會問這話。這大晉的江山，配做那把龍椅的，唯有七皇子厲衡。厲衡，我默念這個名字，心口竟毫無徵兆的猛地一悸，像是被什麼東西輕輕折了一下，腦海裡閃過一抹模糊的玄色身影，快得讓我抓不住，只餘下一絲莫名的熟悉與酸澀，竟讓我指尖微顫。我在京中做了10幾年蘇家嫡女，前世又入東宮做了太子妃、皇後，聽過的皇子名號數不勝數，卻從未聽過這個名字。蕭京寒瞧着我怔愣的模樣，輕嘆一聲，緩緩道來：七皇子母妃只是個末等才人，無家室無依仗，生他時便傷了身子，早早就去了。他幼時在宮中受盡排擠，被麗淵一黨處處刁難，最後竟被找了由頭扔到這邊關來習武，一晃便是10年。是我父親親自接的他，教他兵法，教他習武，我與他一起在軍營摸爬滾打，一起上戰場殺匈奴。他的語氣軟了幾分，眼底多了幾分敬佩。他雖出身卑微，卻比京中那些養尊處優的皇子通透百倍。在這邊關，他修城防，撫流民，見戰亂後孤兒無依，便自掏腰包建了姑所，收養那些無父無母的孩子，教他們讀書習武，甚至親自給他們送棉衣分吃食。寧遠城的兵，寧遠城的百姓，誰不讚一聲七皇子仁厚？誰不感念他的恩情？蕭京寒話鋒一轉，眸色復又冷冽，與厲衡形成鮮明對比。而麗淵呢？佔着嫡長子的身份，在京中養尊處優，結黨營私，眼裡只有儲位與權勢，從未將天下百姓放在心上。他算計我，算計蘇家，不過是怕我蕭家鐵騎站在七皇子這邊，斷了他的登基之路。我蕭家世代忠良，守的是大晉的江山，護的是天下的百姓，從不是某個人的私兵。鐵騎所向，只認明君，不認嫡庶。這番話字字鏗鏘，掷地有聲。我的心緒漸漸平復，可那心口的悸動感卻未消散，那抹模糊的身影依舊在腦海裡盤旋。我掩去眼底的疑惑，驚聲道：竟有這樣的皇子，我在京中竟從未聽過半點風聲。京中被麗淵一黨把持着，他的名聲早被壓得死死的。蕭京寒道：不過也好，低調些，方能暗中蓄力，成大事。說完，他抬眸看向我，目光灼灼，帶着鄭重的邀約：如今我活過來了，麗淵的算盤碎了，清淵姑娘，你救我一命，我蕭京寒在此立誓，往後我蕭家鐵騎便是你的依仗，但我蕭家只認明君，未來勢必有一場惡戰，但姑娘放心，我會把姑娘送至安全之地，做好所有安排。我抬眸與他目光相撞，聲音輕柔道：三公子坦誠，清淵也不想隱瞞，我與麗淵同樣不共戴天，其中緣由恕我不能細言。我蘇清淵願與三公子聯手，助七皇子清君側，定江山。蕭京寒震驚之餘，並未多問，他在府中暗中查探，幾番翻查糾纏，終是揪出了為他熬藥的劉嬤嬤原是太子麗淵遠房表親，被安插在蕭府數年，正是他日日將千機含溶於湯藥，才讓他纏綿病榻。一番嚴審之下，劉嬤嬤不堪拷打，引誘來的死士竟又吐露驚天密事。麗淵未聞處位，除一己，竟早已暗中與匈奴勾結，許諾若助他早日登上皇位，便割讓3座邊關城池，每年向匈奴奉上重金朝貢，甚至放任匈奴在邊境隨意劫掠，以換自身地位安穩。更甚者，陛下正值壯年，他便私養暗戀鐵騎，一仆謀逆叛國，全然不顧大晉江山與天下百姓。真相大白，蕭京寒對我更添信服，加之我開的藥方對症，不過幾日，他的身子便好了大半，臉色也漸漸有了血色。這日晨起，蕭京寒已能下床，他來尋我：蘇姑娘，如今我身子稍癒，想帶你去軍營見見七皇子，一來讓你認認人，往後在寧遠城也好有個依仗；二來也該將麗淵的算計如實稟明七皇子。我頷首應下，有勞三公子。我和他一同出了將軍府，往城北軍營而去。關外的寧遠城本因常年守邊，戰亂頻仍，向來是蕭條模樣，可此番走在街上，我卻見了全然不同的光景。街道被清掃得乾乾淨淨，兩側的店鋪規整排列，幌子迎風招展，掌櫃夥計各司其職，往來行人雖衣着樸素，卻個個面色安穩。街邊立着幾間嶄新的學堂，朗朗書聲從窗棂間飄出，竟是孩童讀書的聲音。一路行來，竟連一個乞討的孤兒都未曾見到。這般景象在邊關之地實屬難得。見我眼中閃過詫異，蕭京寒看在眼裡，低聲解釋道：這都是七皇子的功勞。他到寧遠城10年，先是整饬街巷，安撫商戶，
讓城中生計慢慢恢復，又自掏腰包建了學堂，請了教書先生，讓邊關的孩子也能讀書識字。那些戰亂中失去父母的孤兒，他也盡數收養，建了院舍安置，教他們讀書習武。若有願從軍的，便編入軍營；願謀生的，便教他們手藝，從不讓孩子流離失所。他語氣裡滿是敬重，字字句句皆是實情。七皇子還定了規矩，商戶不得哄抬物價，軍士不得欺壓百姓，就連城中的治安，也是他親自調派人手打理。這幾年，寧遠城能有如今的安穩，全靠七皇子。行至城北，遠遠便聽到震天的喊殺聲，軍營的輪廓在黃沙中漸漸清晰。高大的城牆下，旌旗列列，玄色的立字旗與蕭字旗交相輝映，迎風飄揚。入了軍營，教場上的景象更讓我心頭一震。數千軍士身披鎧甲，列着整齊的方陣，正操練演武，個個身姿挺拔，動作劃一，出拳踢腿間，虎虎生風。喊殺聲震徹雲霄，透着一股一往無前的銳氣。兵器相撞的脆響，踏步的沉重聲響交織在一起，匯成一片熱血沸騰的景象，盡顯軍旅的磅礴之氣。教場前方，一道玄色身影立在高台上，那人身着鎧甲，身形挺拔如松，肩寬腰窄，墨髮高豎於頭頂，僅以一根素玉簪固定，露出光潔的額頭和線條凌厲的下頜。他未戴頭盔，側臉的輪廓在日光下稜角分明，眉峰微蹙，眼眸冷冽如寒星，目光掃過教場的每一處，帶着久居上位的沉穩與威嚴，周身的氣場凜冽。蕭京寒側身對我低聲道：“蘇姑娘，那便是七皇子厲衡。”我的目光瞬間定格在那道玄色身影上，心口像是被什麼東西狠狠撞了一下，酸澀與悸動齊齊翻湧，眼眶竟毫無徵兆的紅了，眼淚不受控制的滾落，順着臉頰滑落，滴在衣襟上，暈開一小片濕痕。我抬手去擦，卻越擦越多，腦海裡閃過一抹模糊的影子，與眼前的厲衡漸漸重疊，讓他心頭陣陣抽痛。他從未見過他，可為何見了這一眼便會這般心痛？為何這身影會讓他覺得如此熟悉，仿佛刻在靈魂裡一般？蕭京寒見我突然落淚，微怔，隨即低聲問道：“蘇姑娘，可是風沙迷了眼？”我搖了搖頭，勉強壓下心頭的翻湧，啞聲道：“無妨，只是風大了些。”在抬眼時，那道高台上的身影似是察覺到了這邊的目光，緩緩轉了過來。四目相對的瞬間，周遭的喊殺聲、兵器聲仿佛都靜了下來，時間都似停滯了。我仿若看到一絲極淡的驚訝，隨即化作幾分柔和。稍縱即逝。他微微颔首，隨即抬手示意軍士繼續操練，自己則邁步走下高台，朝着我們走來。行至近前，厲衡先看向蕭京寒，帶着幾分關切，聽旁人說我還不信，身子竟恢復得這般快。托七皇子福，幸得蘇姑娘妙手回春。蕭京寒躬身行禮，姿態恭謹，隨即側身讓開，引我上前。七皇子，這位便是蘇清淵姑娘，奉旨嫁入蕭府的蘇家嫡女，也是此番救我性命，點破麗淵陰謀之人。我臉認屈膝，行下禮去。民女蘇清淵見過七皇子。厲衡的目光落在我微紅的眼眶上，他微微蹙眉，又很快恢復如初。蘇姑娘不必多禮，救蕭三公子性命，便是幫了寧遠城。我抬眸與他目光再次相撞，心頭又是一陣悸動，連忙移開目光，輕聲道：“七皇子客氣，民女只是盡了分內之事。”一旁的蕭京寒開口，將麗淵安插劉嬤嬤下毒，乃通國師編造天命，算計賜婚，讓蘇府背上謀害將士等事，一五一十的稟明厲衡。厲衡的臉色隨着他的講述漸漸沉了下來，他垂在身側的手微微攥緊，指節泛白，聲音低沉卻帶着雷霆之怒：“麗淵竟敢在寧遠城動心思，是邊關將士如草芥，是天下民生如無物。他在邊關守了10年，一心護着大晉國門，安守本分，卻沒想到麗淵為了儲位，竟如此不擇手段，連蕭京寒這樣的守邊將士都要算計，連無辜的蘇家都要牽扯。”蕭京寒躬身道：“七皇子，麗淵野心勃勃，此番算計不成，定然還會有後續動作。厲衡守邊10年，與匈奴浴血奮戰，不知多少將士埋骨邊關，才換得邊境一絲安穩；不知多少百姓流離失所，才讓寧遠城慢慢恢復生機。麗淵身為太子，不思守土安民，反倒通敵叛國，割地求和。此等行徑不僅是謀逆，更是枉為人子，枉為大晉儲君。”七皇子蕭京寒抬眸，目光堅定，字字帶着懇求與決心。麗淵野心勃勃，通敵謀逆，若讓他登上皇位，大晉江山必亡，天下百姓必遭塗炭，邊關將士浴血奮戰，不是為了讓這樣的逆賊割地求和，寧遠城百姓安穩度日，也不是為了讓這樣的昏君斷送一切。臣願以蕭家滿門性命擔保，率蕭家鐵騎誓死效忠七皇子，軍中將士皆心向七皇子，只求七皇子能挺身而出，成大統，定江山，清君側，除逆賊，護我大晉萬里河山。說罷，蕭京寒雙膝跪地，行君臣大禮，俯身叩首。高台之下，操練的軍士似是察覺到這邊的動靜，漸漸停了動作，數千將士皆望了過來。見蕭京寒跪地，竟齊齊拱手。聲震雲霄，我等願誓死效忠七皇子。聲聲吶喊，震徹教場，透着邊關將士的赤誠與決心。
也透着對麗淵的憤恨，對七皇子的信服。厲衡看着跪地的蕭京寒，看着躬身的蘇清淵，看着教場上數千目光堅定的將士，又望向遠方京城的方向，眼底的掙扎漸漸散去。他抬手扶起蕭京寒，聲音低沉卻字字千鈞，帶着不容置疑的力量，在朔風中傳遍教場。起來吧！隨即，他抬眸望向數千將士，目光掃過每一張堅毅的臉龐，朗聲道：“麗淵通敵叛國，割地謀逆，罪無可赦。本皇子雖無爭儲之心，卻也見不得江山傾覆，百姓遭殃。今日，本皇子應諸位所求，承此大任，必率將士清君側，除逆賊，守江山，安百姓。若為此事，天誅地滅，不得善終。誓死追隨七皇子。清君側，除逆賊，守江山，安百姓。”數千將士齊聲吶喊，聲震雲霄，在邊關的天地間久久回盪。那晚，我做了一個夢，夢裡是數十年前的京城皇宮，雕梁畫棟，宮燈搖曳。彼時我還是個梳着雙鴨髻的稚童，隨身誥命加身的母親入宮赴賞花宴。御花園的假山下，一陣細碎的哭喊聲傳來。我好奇繞過去，竟見幾個衣着華貴的皇子公主，正圍毆一個衣衫陳舊的小男孩。那孩子約莫7、8歲，身形單薄，卻死死咬着唇不肯求饒，拳頭攥得發白，身上已添了好幾道青紫。不過是個母妃卑賤的野種，也配來御花園？領頭的皇子抬腳便踹，父親教過我不可恃強凌弱。我攥緊裙擺，壯着膽子繞到假山後，捏着嗓子故作大人聲喊：“太傅大人來了，陛下讓太傅來尋諸位殿下呢。”那群皇子公主本就是偷偷滋事，一聽太傅來了，頓時慌了神，狠狠瞪了那小男孩一眼，一哄而散。我跑過去，蹲下身扶起他，遞過自己兜裡的桂花糕，輕聲道：“快吃點吧。”他們走了。那孩子抬眸，露出一雙漆黑如寒星的眼睛，眸子裡滿是倔強，卻還是接過桂花糕，低聲說了句謝謝。他的臉沾了泥土，卻掩不住眉眼的清俊。只是那時記掛着母親，未曾問他名字，只看着他攥着桂花糕，獨自往宮牆的偏僻處走去。夢境忽的一轉，天旋地轉間，竟到了前世的冷宮。我被廢去後位，身中劇毒。蘇蓮一身鳳袍站在他面前，笑得極盡刻薄。麗淵則立在一旁，眼底只有冰冷。他們捏着我的下巴，逼我喝下毒酒。烈火焚身的劇痛襲來時，只看到蘇蓮的唇瓣開合，我才是最後的贏家。意識沉淪的最後，一道玄色身影衝破冷宮的門。那人俯身抱起我冰冷的身體，動作輕柔的仿佛怕碰碎了它，聲音沙啞，字字泣血：“清淵，必不讓你枉死，我定要讓他們血債血償。”我終於看清了那人的臉，熟悉的酸澀與劇痛猛地撞上心口。我驚悸着睜開眼，額角已浸滿冷汗，淚水濕了枕巾。窗外天已微亮，夢裡的畫面清晰如昨。原來這份刻在靈魂裡的熟悉與牽絆，早在數十年前的御花園便已結下。我拭去眼角的淚，剛起身整理衣擺，院外便傳來急促的腳步聲。蕭京寒的聲音帶着焦灼：“蘇姑娘，七皇子殿下，請您即刻去前廳。”我心頭一沉，快步往前廳走去。廳中，厲衡立在案前，玄色長服襯得他身姿愈發挺拔，臉色卻凝着沉鬱。見我進來，沉聲道：“蘇姑娘，京中急報，父皇龍體驟衰，怕是。陛下正值壯年，素來身體康健，怎會驟然如此？”我脫口而出，心頭瞬間清明，定是有人動了手腳。麗淵等不及了，想提前逼宮登基。厲衡抬眸看我，墨色眼眸裡閃過一絲讚許。他指尖輕扣案面，聲音冷冽：“麗淵私通匈奴，本就謀逆，如今又敢對父皇下手，已是喪心病狂。寧遠城不可無守，我令副將帥3萬鐵騎留住，嚴防匈奴趁虛而入。餘下5萬鐵騎隨我星夜回京。”末將遵令。蕭京寒躬身應下，隨即又道：“只是京城守備森嚴，麗淵若已控制宮城，我們此去怕是凶險。凶險也要去。”厲衡目光望向京城的方向，字字堅定：“江山社稷，天下百姓皆不能落入此等逆賊之手。”他話音落，轉頭看向我，語氣竟比方才柔和幾分，帶着一絲徵詢：“蘇姑娘，京城凶險，若願留在此地，我留兵護你周全。”我抬眸與他對視，眼底毫無懼色：“七皇子，麗淵害我遠嫁，謀我蘇家，此仇我必親手報之。且我在京中長大，熟悉宮城布局與朝中人脈，於你而言未必不是助力。我願隨你一同回京。”他微微頷首，沉聲：“好，既如此，便隨我一同出發。星夜兼程，一路往京城趕去。白日裡行軍，風沙撲面。”厲衡便讓自己的戰馬走在我身側，
替我擋去大半風沙。歇息時，他會命親衛送來溫熱的茶水與乾淨的乾糧。見我因趕路磨破了指尖，竟親自取來軍中的金瘡藥，遞到我面前，指尖不經意相觸，兩人皆是一怔。我的臉頰微熱，連忙接過，低聲道了謝。清淵姑娘心思縝密，見識不凡，非尋常女子可比。厲衡看着我，京中貴女我也見過許多，可鮮少如你一般這份膽識與智慧，讓本皇子欽佩。我搖搖頭，輕聲道：七皇子過譽了，民女只是不想再讓麗淵的陰謀得逞，不想再有人如前世一般枉死在他手中。話一出口，我才驚覺失言，抬眸便見厲衡定定地看着我，眼底帶着疑惑，卻並未多問，只輕聲道：無論前世如何，此番有我在，定不會讓你再受半分委屈。一路疾行，不過5日，便到了京城外的永定門。往日裡車水馬龍的城門，此刻竟緊緊閉着。城牆上旌旗招展，是太子麗淵的東宮旗。開門，七皇子奉暗線急報，回京覲見陛下。城牆上的守將探出頭，冷笑一聲：太子有令，近日京城戒嚴，任何外藩兵馬，皇子親眷，一律不准入城。敢擅闖者，殺无赦。放肆！萧京寒怒喝：七皇子乃陛下親封皇子，奉旨回京，爾等竟敢抗命！抗命！那守将笑得更冷。如今京城唯太子之命是从，陛下病重，太子已摄政，爾等区宁遠兵馬，也敢來京城撒野？來人，放箭！話音未落，城牆上的箭雨便如蝗蟲般襲來，直逼陣前。厲衡眼疾手快，抬手抽出長劍，擋在我身前。長劍翻飛，隔開數支冷箭，箭簇撞在鎧甲上，發出清脆的聲響。蕭京寒厲聲下令：將士們列陣，盾兵在前，矛兵在後，衝！5萬寧遠鐵騎應聲而動，盾兵迅速結成盾陣，擋住漫天箭雨；矛兵手持長矛，緊隨其後。馬蹄聲震徹大地，朝着永定門發起猛攻。厲衡手持長劍，一馬當先，玄色鎧甲在日光下泛着冷光。他身先士卒，長劍所指，所向披靡。城牆上的守兵竟被他的氣勢震懾，箭雨慢了幾分。城牆上的守將見寧遠鐵騎攻勢兇猛，竟命人推來滾木累石，朝着陣前砸來。小心！厲衡見一根滾木朝着我的戰馬砸去，猛地攬住我的腰，帶着我翻身躍下戰馬，滾到一旁的土坡後。溫熱的掌心貼在我的腰側，帶着鎧甲的微涼。傳我命令，率一隊人馬從側門迂回，本皇子正面強攻，兩面夾擊。是。蕭京寒領命，立刻率人往側門而去。箭雨、滾木、喊殺聲、兵刃相撞聲交織在一起，永定門下一場血戰拉開序幕。厲衡用兵如神，寧遠鐵騎一路勢如破竹，衝破皇城層層防線，直闖金鑾殿。殿內麗淵竟踞坐龍椅之側，身着明黃蟒袍，神色倨傲，身旁蘇蓮一身繡金鳳霞帔，珠翠滿頭，環佩叮當，滿身的榮華富貴襯得她眉眼張揚，仍端着準太子妃的金貴姿態。可待鐵騎持劍湧入，金鑾殿內甲胄鏗鏘，二人瞬間色變。蘇蓮驚得臉色慘白，死死攥住麗淵的衣袖，身子止不住的瑟瑟發抖，眼底滿是慌亂。厲衡一身染血鎧甲，持劍立於殿中，寒芒直指麗淵，聲如驚雷：通敵匈奴，毒害陛下，篡改天命，構陷忠良，你可知罪？麗淵色厲內荏，猛地拍案而起，嘶吼道：你這母妃卑賤的野種，也配在金鑾殿上對我指手畫腳？我乃陛下嫡子，正統太子，這大靖江山本就該是我的，嫡子又如何？厲衡劍眉倒豎，聲震殿宇：我守邊關10年，護萬民安寧，守河山無恙，你卻為一己私欲，通敵割地，草菅人命，民心所向方為天命，你這般逆賊，不配彈江山。此時殿外呼聲震天，我早已將二人罪狀昭告天下。麗淵私通匈奴的密鑰，安插細作下毒的供詞；蘇蓮與他同流合污，買通國師，構陷敵解的種種惡行，件件樁樁皆有實證。台下百姓受壓迫的朝臣群情激憤，紛紛站出控訴，喊殺聲此起彼伏：誅逆賊，廢太子，還我公道！殿內蘇蓮見大勢已去，妝容盡亂，釵環散落，華貴的霞帔沾了塵土，她狀若瘋癲的尖聲哭喊：不可能，這不是真的！國師明明說我是紫氣加身的天命國母，皇後之位本就該是我的。蘇清淵，是你搶了我的一切。那副歇斯底里的模樣，與昔日的溫婉柔弱判若兩人，醜態畢露。麗淵見眾叛親離，無人響應，瞬間癱軟在地，卻仍不死心，紅着眼睛嘶吼着要殺盡眾人。可剛起身，便被鐵騎反手按倒，掙扎間蟒袍被撕裂，衣袂凌亂，昔日的太子威儀蕩然無存，只剩狼狽不堪。就在此時，內侍搀扶着皇帝緩步現身，厲衡早已派暗線潛入宮中護駕，解了他身中的慢性毒藥。
皇帝看着殿內二人的醜態，痛心疾首，厲聲怒斥：“逆子，毒婦！朕竟養虎為患，教出你這般不忠不孝、禍國殃民的東西！”言罷，皇帝當即下旨廢黜麗淵太子之位，打入天牢，秋後問斬。蘇濂助紂為虐，罪大惡極，削去所有身份，貶為庶人，與太子黨羽一同查辦，嚴懲不貸。鐵騎應聲上前，將麗淵、蘇濂拖拽而出，二人哭喊掙扎，哀嚎聲在金鑾殿內回蕩，卻無人理會。昔日的榮華富貴終究成了泡影，只落得身敗名裂的下場。見逆賊伏法，滿朝文武齊齊跪地，山呼擁立，臣等願擁立七皇子，請陛下聖裁。皇帝看着一身正氣的厲衡，目光滿是期許，朗聲道：“傳朕旨意，立七皇子厲衡為皇太子，總攬朝政，代掌天下事。”朝堂塵埃落定，厲衡登基為帝，改元景和，大赦天下。他勵精圖治，輕徭薄賦，重用品行端正的朝臣，又派蕭京韓鎮守邊關，大靖江山日漸清明，百姓安居樂業。朝野上下皆上書，請帝立後。厲衡指我的手，目光灼灼：“朕願以江山為聘，許你一生一世，六宮獨尊。”殿內燭火搖曳，映着龙椅旁那方空置的鳳位，尊榮無限。我輕輕抽回手，搖了搖頭，眼裡是從容的笑意。陛下，後位於我不過是一座金龍，我所求的從不是六宮獨尊的榮華，而是隨心自在的生活，是護天下之子有書讀，有飯吃，如你當年在寧遠城一般。我不願困於宮牆，不願被後位的規矩束縛，更不想讓彼此的情誼被朝堂的繁文縟節消磨。次日，厲衡下旨賜我渊寧郡主之位，賞京郊一座雅致府邸，許我自由出入宮禁，又撥重金與我在京中便辦學堂，收養孤兒。旨意一出，朝野皆驚，卻無人敢置喙。帝心所向，且我此舉，利國利民，人人稱頌。那日之後，我便在京中忙了起來，選址建學堂，請飽學之士授課，給孤童贈衣施食，府中日日都有稚子的朗朗書聲與歡聲笑語。而景和帝厲衡終其一生為立皇後，六宮虛位。每日下朝後，褪去龍袍的帝王便會遣散左右，換上常服，悄悄走出宮門，步行至我郡主府，幫我整理學堂的書卷，陪我看府中的稚子嬉鬧，會在燈下與我相對而坐，聽我講今日學堂的趣事，也告訴我朝堂的瑣碎，祈求我為他研墨鋪紙。府中無宮規，無尊卑，有時夜色漸深，稚子們都已安睡，他便和我並肩站在院中，看星月滿天。厲衡從身後輕輕擁住我，低聲道：“丁淵，委屈你了。”我靠在他懷中，聽着他沉穩的心跳，笑着搖頭：“陛下，你信不信我們有兩世的情緣？這一世，我本就為你而來。”